这两个相连的世界，就像一对双胞胎，我们必须牺牲一个，另一个才能存活。 设备就在这里，我想应该还来得及。好久不见啊，舒扬。卡特，怎么会是你？我劝你最好不要插手这件事情。威哥当年在我这儿也是像你一样这么的固执。这一切是怎么回事？啊！ 这里难道就是暗藏在北极边缘的空中大陆吗？远处那道光束，和实验室里看到的光束一样，附近看起来。 像是有人曾经在这里生活过。
牵引绳应该可以让我到对面去。
Oh.